进医院里头，挂号前不少人先到大厅佛坛前行礼，但这个膜拜对象被网友点名，和传统的佛陀形象不太一样。 金银剃头的雕像，尽管法相庄严，却没有传统佛陀法式，和一般剃度僧侣无异。前方还有颗大地球，是慈济请人设计的宇宙大觉者像。网友却质疑这尊佛像和正言上人的形象相仿，直指慈济有造神嫌疑。那所以这尊最大的是33万，类水晶，类似水晶的这样的一个材质啊，他说它是一种复合式的材质啊。 材质不是天然矿石，高度大约80公分，最大尊的宇宙大觉者像，要价33万，其他照大小排列，价格从45000到10000多都有。网友在 PTT 上提出质疑，抛出证严法师也曾做过相同动作的照片，还讥讽马总统参加浴佛节，这几年来参拜的到底是谁？恭请总统。 每年5月玉佛节，总统都会亲自出席慈济法会，万千信徒前放的佛像。几年前就换成宇宙大觉者，从来没有人想要说用上人的这样的一个形象去表达了。他最主要其实就是上人他的一个建构这样的一个想法，是传达一个讯息说，他要诠释现代的佛陀。慈济澄清，宇宙大觉者是知名慈济业者创作，并非按照正言上人的形象打造，绝无造神问题。 但网友仅有慈济，从雕像造型到售价，争议继续延烧。记者王正台北采访报道。